今天又带丫丫出来散步，今天的天气很不错的。看丫丫多高兴呢！丫丫是不用担心它会丢掉的，一步不离的跟着我呀。我走得快，它就走得快；我走得慢，它就跟着走慢。翅膀都硬伤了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好开心呐，飞起来了，那么开心的丫丫，太好看了，这翅膀挥的。哇，又飞起来了，今天那么开心呢。哎呀，丫丫还知道等我呀！哇，今天玩疯了，怎么那样飞呀？别等一下飞不见了。哇，丫丫，你还知道回来接我呀？真能干！